当时什么挑战啊？转移挑战，转移挑战，真好意思。欢迎大家来到七斋的那个小什么小视频，要不再过来？我们谁是第一个转场？那就这样的，我们上面三个，然后从王叔开始，再到你串。我已经想笑了，我们下面七斋三场。I remember when, I lose my mind. 我忘了，你先，你吧，你先，你先。I remember when, I remember lose my mind. Yeah.I remember when, I remember lose my eye. 哈哈哈哈哈哈！什么挑战啊？当时什么挑战啊？转移挑战，转移挑战，真好意思。来，让王王真整忘了。来，王真整忘了，你来吧，来王整忘了。I remember when I lost my mind. I remember I lost my mind. 我觉得我俩整得很好。自信放光芒。反上去了，反上去了。先说彤彤，先说彤彤来吧。I remember when I lost my mind. 挑战成功，好，完成挑战。